美國退出世衛，經費缺口驟現，全球公共衛生格局遭遇挑戰。香港民間組織共享基金日前首登世衛舞台，輸出中國方案。本台獨家專訪全國政協副主席、共享基金會主席梁振英，講解香港民間力量點樣協助填補全球衛生援助嘅缺口。當前全球公共衛生格局遭遇挑戰，國際援助斷層，衛生治理資金短缺成為咗普遍嘅困境。面對呢一項難題，中方持續向世衛輸入資金同埋項目助力。香港共享基金喺世衛大會期間舉行登革熱專題邊會，探討應對蟲媒傳染疾病嘅中國方案。今次亦都係本港非政府組織第一次喺世衛大會獨立舉行官方邊會。期間，鳳凰衛視專訪全國政協副主席、共享基金會主席梁振英。佢認為具備國際化同完備嘅民間組織體系嘅香港，正適合擔當起獨特同埋關鍵嘅橋梁作用。我們有用物理手段防控登革熱的新的一個做法，也應該算是體現中國智慧的一個中國方案，拿出來給大家分享。因為一帶一路國家倡議它的精神就是共商、共建、共享，所以呢，我們就過來邊會這個平台上，我們商量。下一步怎麼做？在全球範圍內怎麼把這個工作呢擴大來做？在防控登革熱這個問題上，用單位成本比較低的這個物理手段，這個做法是很切合現在的實際情況的。這些國家呢，有一些欠發達國家呢，他們也可以自己負擔。憑借住自身區位同體系嘅優勢，香港民間公益力量持續向外輸出防疫嘅實戰經驗。梁振英亦都呼籲更多香港本地公益團隊參與國際人道援助，讓本港嘅特色資源同中國公共衛生經驗惠及世界各地嘅民眾。香港的這個功能，它的作用呢是比較特殊的。在一國兩制這個安排底下呢，香港出行比較方便。在香港呢，有很長的以這個非政府組織在公共衛生、教育、老人、青少年服務方方面面的工作。全球嘅衛生治理企喺十字路口，但梁振英同埋共享基金嘅經驗證明，香港嘅民間平台可以通過民生同埋技術實踐多邊主義，推動健康公平。鳳凰衛視記者紀思清、張漢琪喺日內瓦報導。